好，刚刚讲到台湾有很多地方都是称为民族性的，啊，我算我觉得第一单也是民族性的。好，问大家台中的民族性在哪里？跟我怎样？等下被表演的老诺的故乡清水哦，人家说清水是民族圣地。我从远日治时期就都文化分子，从清水出生。后来，好几条歌在讲这几年来。 哦，因为一挂议题，我等下就可以谈。虽然已经戒严了2、3十年，但是还是有很多奇奇怪怪、不公不义的事情发生。所以最近这几年，也是很多年轻朋友都走上街头。现在你看很多人带着一些相关的标语，我来听这音乐会。那我们就把这几年上街头的一些心得写成一首歌，叫《站出来》。真的不要相信自己的力量，这站出来真的可以改变的一些事情。我。 可能3年前大家也没有想到那个中国政权会倒那么快，我是说中国车轮党的政权会倒得那么快，那中国共产党就是比较困难了哈。好，那这我们大家就站出来，就改变了一些事情，所以不要以为政党轮替之后就一切没事了，该站出来的还是要站出来，看不过去还要站出来，站出来。 等一下，大家来猜一首歌，但没出逃兵哦。拉没出逃兵，拉没出逃兵。
谢谢。